Hello，小姐姐，需要本店的新品吗？第二杯半价哦。嗯，听你的。行，那需要第二杯对吧？不要。那第一杯就不能享受半价折扣喽？哎呀，求你了。那好吧，看你第一次来的话，那这一杯就吧。别到我这边买奶茶呢，先挂了啊。不是我要的奶茶呀。对不起对不起，我帮你重点一杯吧。眼泪呀，止不住地流。老板，你们这个到底还招不招老板娘？招老板。对呀，我都来了好几次了。对啊，我也来了好几次了。招招招，我们招，你俩都来啊。我们不招，我们不招，一个够瘦。老板，给我来杯无糖奶茶吧。奶茶都要无糖的呀。你是刚运动完吗？对啊。女孩子就得像你一样保持好身材。还真是。去买那白箱子，我帮你扛。那么多？没事没事，老板，我帮你，这样我就当锻炼了。走。哎呀，男女搭配干活不累。还男女搭配干活不累？那你天天跟我搭配着卖奶茶，怎么天天喊累呢？因为你是我兄弟，因为你是我兄弟。拿好了，拿上。老板，你看我来了这么多次，大合张影呗。从来没有人跟我提过这种要求。啊，老板来吧。啊，行吧。哎，老板，我在这工作这么长时间，咱俩连张合影都没有呀。有啊，你看，你看你笑得多开心，太可爱了。这张照片一会儿就弄成屏保。我觉得我该辞职了。老板，你看你天天在卖奶茶，也挺累的是吧？也挺上火的哈。这杯送给你了。送给我的？嗯，注意身体，别上火。敢喝吗你？小心垃圾哦。哦，我确实挺上火的。随便给我来一杯冰奶茶吧，太甜了，太腻了，这冰怎么这么多呀？会不会做奶茶呀？退钱退钱。啊？怎么了？退钱？老板，这奶茶太腻了，不好喝。爱喝不喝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尝尝我的。这杯不用尝，就这样好喝。谢谢老板。你又给他做一杯，让咱这下面怎么办呀？没关系，我低血糖。哎，加老板微信，老板娘四次打折。哎，老板，加微信能打折？对啊。加好微信啊。走走走。加好了吗？加好了。都说了加你微信，亲自打折。真的，真的，老板还打折吗？打打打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吃什么？吃什么？哎，你的奶茶好了。今天下班一起去看个电影呗。看电影啊，行。然后再一起吃个饭。还吃饭啊？那我这会儿收拾一下。吃完饭上我家去呗。那走吧。什么事儿？你吸管忘了。